OK，那我刚刚是不是有给各位两个资料？第一个资料是登革热1998年起，我们要先看清楚这个资料。首先，这个资料呢，我们通常讲那个发病日，它是从1998年开始嘛。那我们排序一下好了，由新排到旧。所以他最后收案的时间是不是2018年4月29号？还是说2018年4月30号以后都没有登革热？不是，是因为我在2018年4月29号的时候把这个档案下载下来，变成一个档案，对吧？可是如果说我们今天取得的是从网络上的一个网址，你只要重新整理，它资料就会更新了。所以我这个范例交完最后，我们是要按重新整理，就是说把那个档案来源的位置整个变更，然后让人发现4月30号、5月1号、5月2号，一直到现在11月20号的资料全部都还原进来，可以了解哦，我的那个视觉化报表没有再重算的。好了，请问一下，这份资料是raw data 还是报表？这份资料是 raw data 还是报表？你一定要分辨清楚哦。你要是在初阶，我们还可以随便一点；进阶，你一定要清楚知道它是 raw data，因为它就是一笔的个资，一笔的个资。而且我们针对这个登革热，蚊子喜欢叮男生还是喜欢叮女生，可以分析。我也可以研究一下，那蚊子在叮到，例如说0岁到4岁，还是那个它是男生比蚊子喜欢叮小朋友是男生还是女生，或者是说年纪比较大一点，蚊子比较喜欢叮男生还是女生之类的。OK，这边还有年龄层，然后甚至县市发生登革热，然后这边还有。还有什么感染县市是否为境外移入感染国家？好，那请问一下，你拿到这个资料，你要分析什么？我早上是不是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课题？就是我们是不是好不容易拿到资料，我是不是可以就客户来分类？好客户、坏客户，请问一下，你拿到这个资料，你可以怎么分类？你可以怎么分类？这边最典型的应该是去看什么？至少这边它是有分到什么？这边有县市、有乡镇、有里，所以你要怎么分类？区、里，我们来去看，我们把这么多个里，我们来去分成3类，一个是什么？高发生的频率。一个是什么？比较少发生的频率，可以知道我在讲什么吗？哪些区，然后它是高登革热的发生率？在接下来我们还可能去研究什么？这些高发生那个登革热的发生率的例，有没有地缘性？有没有季节性？可以理解我现在在说什么吗？这样知道我讲的意思哦。好，除了这样子的分析，还可以再怎么分析？你拿到资料是一回事，你不会分析等于根本就没有拿到资料。可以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哦。亲们回家真的要好好的去做这个功课，这个功课很简单，就是你现在拿到你手上不是有资料吗？请你先列出来你要分析的对象。这就是你最后你做完你就直接问老板，老板你想不想知道你的主管我不知道是谁，你就问他说，请问我想分析，我就我手上拿到资料，我想要分析这件事，你觉得好不好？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吗？好了，没问题吧？请问你可不可以分析蚊子喜欢叮男生是喜欢叮女生？可以吧？大数据分析有一个很大的缺点。你可以分析一堆问题，可是那一堆问题有没有必要？这样听得懂我的意思哦。
好，那例如说那个，我们来去看，假设你对于时间，我觉得说那个登革热应该会有一个季节性，那我们来去看，例如说，假设你想要分析到那个季节性是什么，你又可以把就是发生率比较高的设定那个时间，然后发生率比较低的设定那个时间，所以反正总而言之，你要先把发生率算出来就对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就先来观看一下哦，你拿到这个资料之后，你真的一定要会去做分析哦。那这个是 raw data。好，接下来，台湾各区人口数，请问它是 raw data 还是报表？请问它是 raw data 还是报表？我都不太敢再指名道姓的问各位，以免下次你看他都不来了。它是报表，那 raw data 应该长成什么样子？例如说那个台北市板桥区这边，它就要列出55万笔的记录，这个就叫 raw data，可以了解吗？这样知道我在讲什么？好，raw data 跟 raw data 是可以结合的，raw data 也可以跟报表结合，这都没有问题。可是请问一下，因为这个资料是来自于内政部的统计资料，所以我们应该还可以信任吧？对吧？你不信任他，不然你就再去做一个更具有公权性的一个人口统计，对不对？否则的话，我们做不出来，我们当然就是以在可能可以信任的情况之下，我们会信任他。好，那他是报表，那我也只能信任他做出来的报告。但是在这个报告里面，请问一下，你先看这个"台"是大写的"台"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登革热的"台"呢？"台"是什么？小写的"台"。请问一下，你要怎么办？你要怎么办？取代？你在 Excel 里面会做取代，对不对？那请问你，台中市、台南县、台南市。台东县、台北市都有那个小写的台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一口气要把它转换？没问题吧？不管怎么样，你至少要会写一个函式，好，去做一个转换。那请问你到底应该是要改成小写还是改成大写的台？这是不是另外一个问题了？假设我们今天是学校，你觉得我应该？我提出来这个问题哦，我说，请问我应该做小写还是大写？然后我的指导教授说，看教育部的网站，他写大写台，我们就全部改成大写台。可以了解我在说什么吗？就是好，假设我今天我是一个民间企业，我帮台北市政府，就是你们单位不是台北市政府的相关单位，我帮你们去做一个研究计划，请问我当还是要依照什么？你们的？就是大家的习惯用大写的台，可以了解我现在说的意思哦。所以一切都要改变，我们要改成大写的台，可以吗？好，也许你会说这不重要，可是大写的台在那个外国人写的那个 GPS 那个地图找不到，他只有找得到小写的台。因为不是每一个外国人，他在写各国什么繁体简体，他能够区辨出来什么大写什么小写嘛，所以他就全部都用小写的台。好，我只是要告诉你，这都是问题，但这问题是可以很容易解决的，这我们全部都要想办法透过写函式来去解决掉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就把这两个资料汇入进去喽。所以我现在先关掉。这样对于资料大概有一点了解了。